My name is First Lady Tanisha, and I will be saying my part in Chinese. Oh. 我喜欢我，不用闪躲，我喜欢我，这好美丽的生活，天空海阔，在琉璃屋中快乐生活，让蔷薇开出一种结果。我喜欢我，不用粉末，我就站在光明的角落，我永远。 都爱这样的我，谢谢。